PD 现在假装很正常，他在今天我们碰面之前，已经连续四天每天半夜三点钟打电话。等一下，我要跟你聊。我现在把手机拿出来看我的。对，没有，我要先跟大家讲，我现在口头上是感谢他来上最后一集，可是其实我跟他已经正式断交了，因为我已经连续打电话给他四天，也没有要干嘛，我只是想要跟他聊天。半夜三点呢？奇怪，有人规定聊天要几点吗？没有。对啊，然后我想说四天不是也太过分了吧？这算是朋友吗？然后我就我有在我的那个 IG 上面说我郑重跟你断交，可是因为毕竟已经请了你，所以还是得、那個。我本来就想说，如果是正常人有话要讲的话，他半夜三点打来你没有接，他第二天早上一定会打来跟你补充说明他要干嘛。他每个白天都不打来，一定要拖到三点才打来，他还会有什么好话跟我讲？其实从晚上九点他就开始打，然后徐玉丽警告过我，过了五点就不要接他电话，所以九点已经严重超过五点这个范围。然后呢，当时我旁边还有一些有人性的朋友，他们就看着我的手机说：“哎，你徐玉丽找你也找你。”我说：“不要管他，把他盖下。”Are you ready？ 第一题，你希望谁陪你去看电影？一侯孝贤，二言承旭。言承旭，为什么？谁敢跟侯孝贤一起看电影啊？紧张死了。可是言承旭，言承旭，你跟他看完电影就可以跟他大聊特聊，他都很诚恳的说很棒，我也这样想。但是就是，侯孝贤就会说不用管这些啊，管他去死就要。可是你难道不会怕言承旭废话太多吗？侯孝贤，你觉得言承旭废话太多？不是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觉得言承旭是一个废话很多的？不是你跟我讲的吗？喂，言承旭吗？